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又见面了。最近过得怎么样？考试复习的还好吗？今天呢，我们还是一起来看一看 HSK 5级的考前辅导系列课，说什么呢？还是说一说我们的写作哪一部分？第一部分非常好。第一部分是排序题，我们说过了名词，说过了动词，今天我们来说什么呢？我们今天说一说介词怎么样？好，一起来看一看。今天说的其实不太难，都是几个比较简单的一些介词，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它的用法和它的搭配。比如说，就从第一个来看吧，对后边接的是它的对象，是不是？但对这个对象，有什么样的影响呢？有什么样的动作呢？对不对？它可以是主语，你用对引出来你要讨论的那个对象。比如说我对你，但我对你后边是不是还应该说清楚？我对你怎么样，对吧？我对你很感兴趣，我对你很负责，这样的表达，对不对？所以后边对不难，难的是什么？你要知道对的后边你可以加什么。这里给大家一些对常用的表达，比如说第一个感兴趣。有人说我喜欢看电影，尤其喜欢看什么呀？喜剧电影。你可以怎么说？我对喜剧电影感兴趣。你的兴趣在哪儿？在喜剧电影上，所以你是对它有感觉，什么样的感觉？感兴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经常用在什么？老师关心学生，家长关心孩子，是不是？这是关心做动词的用法。那我们把它说的高大上一点呢？我们用一个介词的结构来说呢？怎么说？老师对学生很关心，家长对孩子很关心，非常好。除了关心其实更多的是操心，尤其是小孩子，是不是你需要为他担心，你害怕他今天怎么样？你怕他出门生病了，着凉生病了，怕他吃饭吃不好，对不对？所以你总是很操心孩子，对吧？也可以说父母对孩子很操心，父母对孩子特别操心，对不对？这个是第二组。第三组，你觉得他好，你要称赞一下他。你觉得他好，你对他怎么样？很满意，所以也可以用对这个结构来说。比如说老师对他特别称赞，这是一个学习好、有礼貌、品德也好的好学生，所以老师对他特别称赞。今天老板去面试，对某一个来参加面试的人特别满意，表现得非常好，所以老板对他特别满意。这个是第三组。再看负责和严格，要说这做人你要有什么？你要有责任心，是不是？对你的工作你要负责，所以作为一名员工，你应该对工作负责。工作了，我的责任是工作。那你要是学生呢？你的责任是学习，所以你要对自己的学习负责你要上心，是不是？老师工作的对象是学生，老师要对学生负责。医生呢？医生当然是要对病人负责。好，这个是负责。严格，要说严师出高徒，是不是？严格的老师他培养出来的学生估计会比较棒。为什么？要求多，希望你什么都做好了，你的水平是不是就提高了？所以老师对你严格一些也是比较好的。再看热情和客气。
中国人喜欢怎么样？喜欢请别人到他家里来做客。朋友来的时候，客人来的时候，又是给你端茶，又是让你吃水果，还留你吃午饭，把最好的东西呀都拿出来招待你，对不对？所以对客人非常热情。这个其实不光是中国人，我相信每一个国家的人都是这个样子，都对来自己家做客的客人呐非常热情。下一个。客气，我的态度怎么样啊？他的态度，服务的态度非常好，还有领导的态度也是非常好。你犯错了不批评你，我对你还是比较客气的啊。然后别人说，这个服务员呢也是对顾客非常客气，这个呀也是 very polite 啊，也可以对某个人很客气。下一个，礼貌。礼貌，做人呐，一定要有礼貌，要讲礼貌，对不对？讲礼貌的人都很受欢迎，也让别人相处得非常舒服。所以呀，你也可以说，他对我很礼貌，耐心，耐心一般是，用在老师、家长或者医生这样的一些需要说话很多的人身上。除了说话很多，还有就是very patient people， 你就可以说，他呀对别人很耐心。最后一组，了解，还有什么？还有熟悉，了解了之后，说不定你就熟悉了。先了解后熟悉，对不对？有人说我对中国文化很了解，你知道的很多，这个叫很了解。如果你知道的特别多，说什么，你就像一个中国通一样，这个时候你还可以说我对中国文化非常熟悉，方方面面我都知道。这个是了解和熟悉，这些词我们都可以用在这个句型当中。主语谁对某个事情或某个人怎么样呢？可以是很熟悉这样的是一个形容词，也可以是负责，你要负责，对不对？很负责，动词也没有问题。说了这么多，我们一起来做个练习。练习其实很简单，说这么多是因为想让大家多记一点东西啊。来，对，很了解，他中国历史。好，告诉老师，这个句子的主语应该是什么？对，这个主语一定是他，对不对啊？他了解什么呀？他对什么很了解呢？对中国历史非常棒对，后边的是它作用的这个对象我了解中国历史，所以你可以说我对中国历史很了解。第二个，特别，我严格，对老师。看一看，有两个都可以做主语，一个我，一个老师。一看到还有一个形容词了，严格，是不是很严格？严格是你对老师严格，还是老师对你严格啊？这个可要注意了一不小心可就说错了，应该是老师对我很严格，你不能去对老师严格。不能对老师挑太多，要尊重老师，尊敬老师。所以是老师对我很严格。除了后边加一个很，加一个特别这样的一些副词，再加一个形容词之外，还有什么呢？还有是不是有加名词？其实也相当于是一个形容词，有兴趣 ，be interested in， 对吧？很感兴趣的意思。有把握，把握什么意思呀？很形象，其实把握这都是两个动作，把握都是把东西hold on your hand， 放在你的手里，你要把它抓住了。所以有把握就是 very certain about something，
a certainty， 对吧？你很确信它一定是你的，所以你有把握。你非常相信你一定可以通过考试，所以你对考试有把握。这个就是把握的意思，记住了，在你手里的跑不了的，它叫把握。有把握就是你相信它一定可以怎么样。第三个很简单，有信心，对不对？每次呀都要强调一下，都要跟大家鼓励大家，说什么呢？你们要对自己有信心，考试没有那么难，你一定可以通过考试的。决心，下决心，有决心，我呀有决心做什么事情一定要把它做成，这是我的决心，我对它非常有决心，对不对？还有下一个，价值 value， 有价值，对 valuable 这个呢是价值的意思，意见。一起在讨论什么？你说，我有意见啊，这是一个我有意见，一个句子，对不对？主语、动词，再加一个宾语。那如果放在这个句子里边，我对他有意见，其实也是一样的，只不过换了一个说法。你对他呀，其实还有别的看法，你就可以说我对他有意见。最后一个，有效，效在这里其实是什么？效果很好，有效，它有作用了。我们说这个东西很有效。说完了这一些，好，一些搭配啊，我们来看几个题。第一个，对，有信心，你要自己。好，我们来找一找，是你对自己还是自己对你？你要对自己很好，怎么样呢？你要对自己最后有什么？有信心。其实有信心已经给到大家了，不需要你们再把它组合在一起了，难度其实是降低了的。那我们的句子一起来读一读。你要对自己有信心，很好。接着看，这场比赛，他把握没有？对，这回看到了没有？没有什么？找一找，没有把握。可能不太相信自己会做成这件事情，我们就说没有把握。那我们的整个句型是什么？对什么什么没有把握？是对什么没有把握呀？比赛是不是要去参加比赛了？他觉得自己可能赢不了，所以他对这场比赛是没有把握的，对不对？我们的答案就是他对这场比赛没有把握。好，我们看完了第二个，再接着来看一看对的第三个用法。还是刚刚的那一个，讲嗨了。来，接着来做题。有效，对，感冒，这种药，还有很，找到了介词对，对什么？找它应该是对什么呢？找到对的作用的对象。很可能是对感冒，对不对？那跟对搭配的，在这个句子当中是什么？有效，对什么什么有效，固定搭配，好朋友一起出现啊！对什么什么有效，就是说它有作用了，作用的对象呢是感冒。你感冒了要做什么呀？要吃药，对吧？所以答案是这种药对感冒很有效。你吃了这个药，病就好了。我们说这种药对感冒很有效。再来一个，词比较多，大家慢慢看一看。设计，没有，对，
方案，我，意见。看到没有？哎，我们想一想，有没有？有什么？有意见。哎，对什么什么没有意见？哎，你同意他，所以你对他没有意见，对吧？那对象是什么呢？是方案，什么方案？设计方案。哎，对设计方案没有意见，对吧？这个是这些词的排列，最后剩一个我，把它放在句首当主语，说明是我的我的观点。我的观点是什么呢？我对设计方案没有意见，我同意，对不对？好，这个就是关于对的一些用法。看完了对，我们看一看第二个介词于。于有什么用法呢？于后边呢可以引出来一个时间，哎，比如说考试成绩于7月20日公布，动作是公布公布是什么公布呢？主语考试成绩，什么时候？告诉你，用于来引出这个公布的时间，那就是7月20号。这个呀就是非常书面的说法了。于后边加时间，再告诉你这个动作发生的时间是什么。但是于和这个时间呢，要放在动作的前边，所以还是原来的那句话，在汉语当中很多的动作我们习惯把它放在句子的最后，所以看到动词不要着急把它往前边放我们呢先把它往后放一放，再看一看它前边能放些什么，最后再来做组合。接着来做一道题目吧。起飞于飞机下午2点。找到了于，又看到了下午2点是时间，是不是啊？那动作是什么呢？是起飞飞机要起飞，所以整个句子说的主语是飞机，飞机怎么样？哎，飞机要起飞，什么时候起飞？下午2点，书面的说法，飞机于下午2点起飞，很好。我们接着看于的第二个用法。于除了单独使用引出一个时间之外，还可以组合起来我们在这里说位于 be located in on at， 好吧？位于既然是 located 对吧？我们一定后边是什么？是 place， 是一个地点，很好。位于这个地方的什么方向？例句一起来读一读。北京位于中国的北方，告诉你城市是北京，在哪儿？在中国的北方。其实位于就是在的意思，只不过它是在的书面语，说的更书面了一些。那我们来做个题目吧。这道题目还是比较有意思的，看一看你们的答案是什么。其实题目不难，对不对啊？一起来看一看这几个词：公交站的东边、学校，还有位于。一看到位于我们毫无疑问这道题它肯定考的你是一个方向的，对吧？位于什么，对吧？哪个方向？好，那是位于方向在哪？东边，是学校的东边还是公交站的东边这是一道双解题，两个都可以。你可以说，我讨论的是公交站，公交站在哪儿呢？公交站位于学校的东边。另外一个人说了我要说一说学校，我跟你那儿不一样，在我们这儿学校位于公交站的东边，两个都是可以的毫无疑问，这个题是2个答案。好，我们接着往下走。看一看于的第3个用法吧。句型是什么？主语可以或者是能够用于，也是一个加了动词了，用于。于后边说，这个用在了什么地方？用来做什么，对不对？比如说有些同学考 HSK 考试是为了什么呢？
为了申请一些奖学金，是不是啊？所以呀，你的这个考试成绩的用途啊，就是去申请奖学金。用我们用于这个句型怎么说呢？ HSK 成绩可以用于申请奖学金。好，看完了例子，我们来做一个练习，练一练。用于太阳能发电，能够，能够表示什么？表示一种可能性，是不是？一般要放在动词的前边，动词用于加了于后边引出，它作用在哪儿？作用在什么地方？作用的目的是什么？那我们看一看，是太阳能用于发电，还是发电用于太阳能？肯定是太阳能用于发电，对不对啊？只有太阳能啊，它的功能是什么呢？可以是用来发电的，所以答案读一读，太阳能够用于发电。最后一个主语，刚刚啊，我们说你可以是用于，可以是谓语，其实相当于已经是一个动词加了一个于的组合。这样的组合啊，你还可以替换成其他的动词，比如说出生于，于的后边，你就可以去强调一些时间、地点、方式等。比如说，你可以说他出生于1998年，对吧？他的生日是1998年，那生的时间这个是强调。那你也可以强调他出生于美国，这个是强调他出生的地点，都是可以的。再来一个练习，这个练习啊，老师把词拆得比较散，所以啊，你们多用心来看一看，你们的答案是什么？多想一想。好，我们来读一读这些词。第一个，电影；第二个，于；第三个，拍摄；第四个，这部；第五个，中国；第六个，农村；第七个的都给它拆开了。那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么散的这些词，到底怎么快速的把它组合成一个句子呢？首先啊，你看到了一个于，是不是啊？于前边呢可以用一个动词，后边也可以用一个动词，后边呢是一个名词短语，是不是？那找一找这么多词，哪个是动词？拍摄，所以我们先第一步把拍摄和于结合起来，拍摄于，于后边可以强调时间，可以强调地点，可以强调方式，很多种。那我们再来看一看，还有什么线索能帮助你排除一些词呢？看到了白勺的，是不是啊？白勺的后边也是名词，但是太多了，有电影，有中国，有农村，这个方法用起来不太快。再看，再找特殊的词，找到了谁？找到了不，是不是？不是什么呀？它是一个量词，非常好，量词后边是名词，而且不是一个非常特殊的量词。这部什么？这部电影，非常好。那我们现在呀，其实把前边的不看后边的这几个，前边的是不是都出来了？这部电影，拍摄于，这是2个小组了，最后剩中国、农村和的。中国的农村还是农村的中国，哪个大？中国，中国用来限制这个农村，是不是？告诉你，不是美国，不是新西兰，它是哪儿呀？它是中国的农村。这是一个什么？告诉我，这是一个地点，对不对？中国的农村。那我们再来看，拍摄于这个动作发生的地点是不是中国的农村呢？是拍摄于这部电影吗？肯定是这部电影怎么样啊？拍摄于哪儿？拍摄于
中国的农村。这样啊，我们就把这么散的一些词组合成一句话了，一起来读一读。这部电影拍摄于中国的农村。非常好。其实考试当中像这么散的句子还是比较少见的。之所以拆开，是因为啊，在这里跟大家一起分析分析，遇到了应该怎么做啊？看到了鱼，找一找动词拍摄，先把它组合起来，再看，找到了一个特殊的部，这部找到电影，这部电影拍摄于，后边很显然呢，它就是告诉你拍摄是在哪儿拍摄的呢？是在中国的农村拍摄的。这样我们就把它们组合起来了。这个呢是关于介词于的第4个用法。好，看完了介词于，我们再来看一看其他的一些介词。第一个是从。从其实啊就是告诉你一个方向，是不是啊？或者一个地方。我去上海了，但是我想告诉的你更具体一点，我是从哪儿去上海的呢？我是从北京去上海，从北京出发去上海。还可以强调什么呀？从后边时间开始的地方啊，从其实就是我从这儿开始了，可以是一段时间的开始，也可以是一个路程的起点。第二个，我们说是一个时间，什么时候？8岁。玛丽从8岁开始学中文，很小的时候呀就开始学习中文了。8岁用在从的后边，告诉你这个动作开始的时间。第二个，为。好，为是什么？为了什么，对吧？为什么做打算？这个例子，我们应该为未来做打算。为后边加的就是你要做的这个动作，或你要形容的对象，对不对呀？你要做打算，你是给谁做呀？给自己还是给父母？是给现在做打算还是给以后做打算？这个就是你做打算的对象，对不对啊？所以在这个句子当中强调的是一个时间，我们应该为未来做打算。还有一个啊，说妈妈总是为我担心。这里边强调的是谁？强调的是作用的对象，对象是我，妈妈总是在担心，担心的对象是谁呢？是我。用我们的为来讲，就是妈妈总是为我担心。这个离是什么呀？离得远不远，对吧？表示一个距离。还有时间，时间离得近不近？那我们看一看例子。北京和天津距离很近，我们说北京离天津不远。这个呢是把北京作为讨论的对象。如果你把天津作为讨论的对象，也可以反过来说，天津离北京不远。第二个，强调一下，时间呢，离考试越来越近了。你要做的这个动作，你要进行的是考试，对吧？时间呢是越来越近了，所以距离考试的日期啊越来越近了，离考试越来越近了。趁其实是一个非常形象的介词，趁什么？趁其实啊就是说你有这个机会，你要抓住，你有这个时间，你要利用，你要 take advantage of something。 这个时候你可以用趁。比如说，我们应该趁早准备考试。趁的是早，表示的是时间。
现在离考试可能还有半年，你看起来时间很长，但是趁早做准备才能取得更好的成绩，是不是？所以你要抓住你有时间这样的一个机会啊，你要早做准备，就是 take advantage of。我们用哪个介词？用趁，非常好。好了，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说的一些介词。看完了介词，我们来做练习。第一个，这个电视剧，一个神话，取材和鱼。看到了鱼，想到了可能是什么呀？动词，又找到了动词，取材于，从哪儿来的？这个材料是哪儿来的？这个故事我是根据什么写出来的，对不对？叫取材于。那我们看这个电视剧和神话哪个更早？早的你才能把它拿过来，对不对啊？肯定是神话呀，说了很多年了，不然怎么叫神话呢？肯定是以前的一些关于神呐，还有一些玉皇大帝之类的一些故事，是不是？所以这个句子我们应该怎么说？我们说这个电视剧取材于一个神话，于前边是动词啊，动词加于，再加一个名词短语。第二个，你先看一看，然后老师再给你读一读。令人佩服，他把握对角色的，好了，我们把它看完了啊。我们再来看到了介词对，是不是？对后边啊也可以加一个动词，他怎么样？对的对象是什么？角色，对角色的什么呀？对角色的把握，整个告诉你，这个是我要讨论的话题啊。什么令人佩服呀？是他对角色的把握令人佩服。第三个，乐观，他对非常公司的发展。这道题考察的其实是对，加一个副词，加一个形容词，很明显有非常，是不是啊？非常形容词呢？乐观，非常乐观，对什么什么非常乐观，对作用的对象是公司的发展，我认为公司发展呢，最后一定会特别好，我可以升职，我可以加薪，我可以发展的很好，这样这个他呀，就是句子出来了，他对公司的发展非常乐观。好，这个是前三个练习，我们接着往下走。出现了一个新的介词是什么？是朝，然后挥了挥手，朝谁呢？朝朋友，他朝朋友挥了挥手，其实也可以说朋友朝他挥了挥手。好，我们看第五个，我暑假想趁学车，看到了趁，要抓机会了，是不是？抓什么样的机会呀？你想做什么？想去学车，这是你的动作。你做这个动作，你需要有时间，正好你有暑假，对不对啊？所以呀，你可以趁暑假去学车，对不对？然后这是你的一个想法。我们说，我想趁暑假去学车，趁加动词短语。第六个，总是父母在为操心子女，为出来了，为什么？
做什么？找找动词，操心是吧？为谁操心呢？为子女。谁为子女？父母为子女操心。这个句子出来了，还剩一个总是，总是强调，经常发生，一直都是这个样子，对不对？总是放在动词的前边啊，父母总是怎么样？总是在为子女操心呢。其实这是一个副词加为，再加动词短语的搭配。好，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所学的一些关于介词的句型以及它在句子当中的位置。介词一般都要放在动词短语的前边。其实介词它很多，引出来的这些结构呢也非常丰富。如果你们能用到自己的写作当中其实是非常加分的。今天的课程呢就到这里了，最后还是祝大家考试顺利，祝你们学习愉快。我们下节课再见。